小的无意间发现北斗司的人出现在皇陵。啊，北斗司的人，他们去干什么？小的也不清楚，不过小的认出其中一人曾扮作小太监守在先帝身边的。小的觉得其中可疑，就赶快来向您禀报了。我知道了。好，你做得很好，赶快回去，别惊动他们。那这件事儿啊，我会派人去查清楚的。是。藏在地宫也不安全吗？什么人？皇宫出事了，何处传来警铃钟？回王爷，可能有人闯入宫内。我必须马上进宫。开阳，你去准备一下，随后支援。荧光，你去皇陵地宫把他们三个平安带回来。我腿大。是什么人？是鬼还是人？太子，快走，快走！上他，皇后，你要做什么？我略作布置，马上就来。走，不是，别急，皇后多加小心。这么容易就进来了？这可是皇帝陵寝啊！容易？这断龙石厚一丈，重1800担，一旦落下，再高明的盗墓贼也进不来。我们要再想进来啊，只能动用大军掘墓了。我的天哪，那么复杂？嗯。you
皇后太子呢？区区蛊毒，能奈我何？这就是运送陪葬品的唯一入口，一切准备就绪之后，断龙石落下，这里就彻底被封闭了。幸好我们来得早。警钟长鸣，尔等与我入宫评判。是。慢着，慢着，慢着。微风圣旨，谁敢妄动？放屁！如果宫中生了叛乱，何来圣旨？尔等未得旨意，谁敢擅闯进宫，就不怕治你个图谋不轨，灭你的九族。今日入宫评判，如果宫中有事，则是护驾之功，功归众将士；如果宫中无事，便有杀头大罪，罪我曹伟一人承担。誓死追随，誓死追随，誓死追随。姓曹的，你好大的狗胆！咋叫有尚方宝剑在这？姓曹的，反了你了！姓曹的，姓曹的，咋叫有尚方宝剑？姓曹的，出发！停下！楼梯有毒，停止前进。哎，金九柱。哎。王府大人，哎，你们看，宝匣在这里。你是什么人？几何，否则我打爆你的头！小辈，不要与老夫妄言了。找我尊师，小辈好眼力呀、啊！既然如此，我就先送你们归西吧。塔内充满剧毒，你可有方法上去？已经准备好了。娘娘，带太子先往走。等等，他身上有毒。小妹，你们都不是我的对手，不过让你们陪葬在皇陵之内也算是一块福地，
自尽吧。做梦。尊师，你终于现身。救驾来迟，罪该万死。曹将军，快起来。皇后、太子，此前皇陵已经发生意外，我已命尹光带人前去，这里已经安全，我必须赶到皇陵一探究竟。我们一起去。你是苗青。不愧是本座亲手调教出来的接班人，才交手区区数合就认出我了。雷雨，四太监，你真的是苗青前辈？当年陈桥兵变，太祖黄袍加身，除了程普、赵光义，本座也是重要的谋划者之一。是本座辅保太祖建立大宋，也是本座创建了北斗司，誓死保卫大宋江山。可恨的赵光义烛光浮影，篡夺皇位，本座处心积虑就是要拨乱反正，辅保太祖一脉重登皇位。所谓烛光浮影的传说你又没看见过，分明是胡乱猜测。那又如何，太祖明明有此嗣，可赵光义却做了皇帝，这总不假吧？但晚辈有一事着实不解，前辈以雷允的身份侍奉御前，随时可以刺杀先帝，为什么又要隐忍至今呢？皇位本该就属于贤王，如果本座杀了皇帝替他夺位，那贤王岂不背上弑君篡位的恶名？太祖血脉岂能蒙受如此污点？所以我才处心积虑让德庙蛊惑皇上禅位，篡改遗诏，让其名正言顺。不过我什么都算到了，
只是没有算到。你把皇位双手奉送到贤王面前的时候，如果你们不思悔改，那本座就送你们去阴曹地府。把遗诏留下。姚哥，先把遗诏送出去，这里交给我们。好。让这遗诏面世的，段龙石一落，你也出不去啊！只要这遗诏不面世，卫林自会替本尊拥贤王登基。只要还政于太祖血脉，苗青死有何惜？你是苗青前辈？什么狗屁前辈！赶紧冲出去！文君，带姚光先走。快出来！
灯霞数日，国不可一日无君。老臣恳请王爷以江山社稷为重，遵奉先帝遗诏，即日登基，主持朝纲，以安天下呀。此事就无需魏相公操心了。哎，臣为宰相，天子之位悬而未决，臣不操心，那谁操心呢？是啊，先王，魏相公赐言甚是啊。太后驾到！
钦此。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将遗诏传于诸位大臣。是。参知政事卫林，你以公谋私，拉帮结派，陷害忠良，勾结太监雷雨，假传遗诏，意图谋反，该当何罪？来人呐！在。把卫林给我拉下去。是。操你这是活该呀！遗诏为真，臣等恭请太子登基继位。还是贤王谨慎，奸人果然留有后手。皇上威武啊！恭请圣上。出了趟公差，好长时间没来看你了。不知道你在那边有没有被人欺负呀？看你这德行，肯定也没少挨欺负。算了，今天啊，给你多烧点儿。阎王好见，小鬼难缠。你要是在阴间得罪了什么人啊，就拿钱开路吧。哎，对了。你知不知道我们正式改元了，改为天圣元年，你们那边有没有改朝换代啊？要是有什么好玩的有趣的事儿，你就托个梦讲给我听听。好长时间没见你了。我们都挺好的，只可惜了康相公。皇上本来还想召他回京呢，可是天公不作美，康相公
在去雷州的路上重病了，圣旨还没等到，他就过世了。我走了。你寂不寂寞？不过还好啦，有萤火虫陪着你。只可惜他们听不懂你说话。看你这么可怜，我准你在阴间讨个老婆了，不过不准比我好看。好了，我得走了。这比翼蚂蚱呢，送你吧。你要是嫌我编的不好，就回来教我。啊，三尺龙泉剑，三尺龙泉剑，匣里无人见。家里无人见。谁在正江湖不曾有过放肆，谁知在我的梦中过去往事，如梦如幻影，如我只身若倒影。谁管我们是否只笑红尘就此，谁推开那扇空门朝朝无知，如梦如幻影，如我转身离断情丝。星火不灭了几时，才说醉生梦死。浪淘尽多少英雄，忠孝是海图年旧日谈，不负良辰古人如此。本无岸谁的英雄，往事爱恨皆无知，原来生来生不喊我名字。说